从中国买东西寄到美国到底多简单？今天3步教会你在国内网络平台挑选好自己喜欢的物品，再找我们集运公司了解一下相关的线路和价格，再找我们客服确认一下哪些东西能寄，哪些东西不能寄。第2步把收货地址改为我们军丰集运仓，我们提供180天的免费仓储存放，所以你可以分批次购买，完全没问题。发货时，这种多余的快递和我们直接给你去除，这样能省不少运费。然后整齐打包好，外箱打满胶带，确保货物在运输中万无一失。像寄1箱零食、特产这些，海运才只要300多人民币，而且是直接送到家门。如果你也有寄件的需求，欢迎留言。